好，今天是8月15号，星期五。好，台指期开高，然后开高以后迅速的往下洗盘，然后再拉起来尾盘又掉下来，就这样了上上下下，上下刷洗，最终上涨了60点，这个盘就是这么难做了所以这个口数减少了尽量这个保守了尽量保守不是说它要崩盘了而是你不好操作了因为呢我们这个就像我们昨天讲的了它有可能就是说还差一段嘛，差一段过高嘛那这一段过高是多少？这个就以昨天的低点来讲，过这个高点也没几点很可能只剩下一小段了不起让它跟第一浪一样长了不起也就这样所以这个利润不多了这个不好搞不好搞24000以上本来就是一个已经不是大波段的时候了啦所以这个操作都要小心了你看今天的早盘就好了，我昨天是不是说有可能是收敛三角形？那早盘突破的时候，我也有买我也买结果呢，我不是杀下来才出了我是有提前出了因为我知道大概不对劲了因为那个 K 线它就不应该这样子走它一突破以后，它就应该继续往上冲了就算让你稍微拉回，也要马上攻才对了它就不应该掉下来所以它开始掉下来的时候，我大概在还没有翻黑以前我就出掉了当然也是亏损了然后呢，这个拉起来以后这里5分 K 是有3波重叠嘛然后在这个地方又把它买回来早盘是不是先冲高那我昨天说它这里有可能是三角形嘛有可能是收敛三角形嘛那就等它突破这里嘛因为你昨天它其实夜盘有跌破这里那这个夜盘的波浪，我们就说夜盘的波浪跟我们不把它拿来推演所以你在夜盘你要操作你要小心你如果昨天夜盘你想要在底下买，那你就要注意这个地方跌破，你就要走好，那今天它是先往上突破当然我也进去买了其实再慢个2-3分钟我就不会买了啦因为其实一开始我没有马上8:45没有马上开软体起来看因为那个时候我还在玩游戏结果当我把盘开起来以后它刚好还在红 K 还在红 K 可是5分钟跑完，它这根 K 线变成这样变成一根非常长的上影线了非常长的上影线那这个其实就有问题因为它收敛完，它应该要攻出去嘛所以它不应该再掉下来好，那么当它跌破昨天这个低点的时候，那么它就不是三角形了嘛它顶多只能说它 A、B、C 嘛这个 C 是缩小的 C 了所以它有没有可能这里就是1、2、3、4、5，就是第一浪的开始，有可能有可能。可是呢，由于它这个尾盘是这里又急杀了这根很黑，这一根我又
因为我是在这里买啊，在这里买啊，结果这根杀下来我也出掉了啊，那这一笔是没有输，是刚刚好啊，没输赢结果也在这里出掉哦。那这里走了5波不卖啊，跑到这里才来卖哦。那为什么走5波的时候不卖？因为就想说等它过高再来卖嘛哦，因为已经很接近了等它过了高点再来卖结果就杀下来那就差那么一点点差那个时候大概差30-40点而已差30-40点，它就要又创新高了嘛结果就掉下来所以这一笔呢就很可惜这笔如果有卖，那么就可以补一开盘这一笔的亏损了所以当最后一根又长黑灌下来的时候就出场了所以第2笔是没输赢的所以这个盘不好操作就是这样因为空间不大嘛你想想看这昨天收盘的位置在这里，那它去创高也才几点期货也一样期货昨天收在这里，那它去创高几点？有几点？这个 range 有几点？没有多少点嘛就算它真的创高了顶多也是100多点100多点在还没创历史新高前，我就已经有这个给各位一个良心的建议就是说它顶多也不过就是200-300点的行情所以你也不要太执着你不要一直想要在这里赚到钱不要就是说前面6-7千点的行情已经过去了，你不要来到这里才在这个捶心肝才在怕才在执着说怕跟不上行情，没有啦，这里没有什么大行情啦你要知道第一个先天条件，你要知道这里没有什么大行情你不要以为这里没跟上，好像会错失什么人生最大的遗憾一样，没有啦所以你操作上你不要太执着啦不要太执着。这个浪它有没有还不一定嘛，如果有也是创高你就要走了就要进入周 K 的休息了有没有还不一定因为昨天我们讲的是它有这个可能，它还差一个第5波才要进入周 K 的休息嘛，那有没有可能这2根小黑 K 它其实就是第4浪1、2、3，然后这2根小黑 K 就是4，然后再创高5，创历史新高的这一天，星期3这一天，它就是5了嘛，它就已经走完5了，那当然后面就进入休息嘛，所以你不能排除这一点不能排除它已经特别是期货这2根小黑 K 都是有跌的嘛，所以把它看成奔跑型很合理所以你从底下数上来1、2、3、4是奔跑型，5刚好创历史新高这一天5走完5了所以它后面它就不会再过高了，所以它还有没有最后这一段都不一定有所以这个其实呢讲句白话就是你有做没有做都可以这一段有做没有做都无所谓你倒不如你如果真的没有买在低档，你倒不如就这个等周 K 收黑了那昨天收黑是一个加上 K 线形态有收敛了是一个很好的机会了那偏偏他就要这样子玩嘛，那你有什么办法偏偏他就要这样子玩你有什么办法？早盘第一根突破，它不突破不是要涨，紧跟着这里跌破不是要跌这里突破不是要涨，这里跌破也不是要跌，它就这样上下这样上冲下洗完了以后，
才展开这一浪。哦，那他早上在干嘛？你明明有实力可以涨的嘛，你是有实力可以涨的啊。那美股涨多少点已经都知道了啊。难道早上这段时间有发生什么事情吗？没有嘛，那他就故意这样上冲下洗一下，才展开这5波上涨。哦，那你为什么要故意去开高突破呢？那不是就是逼你追在这里。当他杀完这里杀破前低的时候，他是不是逼你杀在这里？哦，那他这一段在干嘛？哦，所以这个盘就变成就是说，你底下他要涨的时候，他就不给你很明显。今天你要熬得过这一段，熬得就算我是这根长红买的了但是还要熬过这里才有等到后面的这一段上涨。那你看他这里又给你磨了这么久，那光早盘这样子上冲下洗，你已经对他失去信心了啊。那到这里你会买吗？顶多买在这里买在这一段3突破1的时候，顶多是买在这一段你买在这一段才赚这一段，他这个也才几十点，对选择权来讲也才几点你根本也不会因为赚这么一点点就跑掉嘛所以你没有跑他又杀下来那他在干嘛？他其实整天就在这里像上冲下洗好，所以他有没有这一波呢？他未必有，当然以昨天的 K 线是倾向于应该有了因为他收敛完，他做了一个三角形收敛应该是有机会再突破一波了可是就算有，它也只有一点点嘛，它也不是很长的一波那更何况不一定有了不一定有我昨天就解释过，这2根小黑 K 跟期货的这2根小黑 K 现货虽然没有跌，那期货是有跌嘛。你如果把这个2黑加1红这里，把它看成是奔跑型的第4浪，那它的3、4、5已经走完了5刚好就是结算那一天创历史新高这一天嘛。所以它这个1、2、3、4、5已经走完了。我就说，如果它没有再来突破，它直接进入周 K 的整理的话，那它就是怎样？那你就要把它这一浪看作它已经走完了那种它已经要进入这个周 K 的整理了只不过它这个向下整理，它应该不会来重叠的因为从周 K 来看，它不应该向下重叠的周 K 假设24412暂时不会过了那么它要回档了周 K 要收黑了，那它也不应该来重叠这个高点了23399那就是大概234嘛234 23400所以它这个周 K 它要收黑嘛收黑以后它就还差一个收红往上突破那这样这里第5浪的延伸就走完了在那个发生之前，在周 K 走完之前，那这个日 K 有可能还差1浪嘛那这1浪也没有多少点呢不要太执着了你做多口数买少一点有在低档买到，那你就看着它有没有机会攻上去如果没有，你千万不要去追了你去追就剩下没多少点了，你再去追就没意思了
啊，虽然说盘中啦5分 K 拉出5波以后，我是有建议拉出5波以后的拉回可以买啊，但是你看拉回它就没有3波重叠嘛。如果你是有看了我的留言，想要在5波完了以后的3波重叠买的话，那这里没有嘛，这里没有3波重叠嘛，所以这一段当它走完5波以后的拉回这一段你也没有买嘛，如果这个5波的过程你都没有买，那这里你也没有买嘛，因为它也没有3波重叠嘛，是不是这样？除非你在这5波的过程里面你有买，除非你有买那很可能会像我这样在最后这一根出掉因为最后这一根杀下来很长嘛，它是最后几秒钟才又收上去的所以你又很可能跟我一样是杀在这里不然的话，你如果等它走完5波以后，想要等拉回要买，那这里没有3波重叠的波形嘛，所以这里没有买点嘛，因此呢，现在如果你把这里当成1、2、3、4、5向上拉回要买，那你是不是要等它重叠这里？这里是 A 嘛，这里是 B， 如果把这里当成 C 的话，那你是不是要等它重叠这里才可以买？那这个浪如果它持续往下跌，都没有来重叠这里，那你也不能买你也不能买所以为什么网友问，那是不是已经开始要走第5浪了？那你也可以说是，也可以说不是为什么？因为这里确实有1、2、3、4、5嘛，那现在拉回它还没有来跌破这个起涨点嘛，所以你可以5分 K 来看，你可以把这里当做1嘛，这个5小波当做1，那这里拉回是2嘛，那它也许没有跌破这里，它就可以再展开3嘛，可是呢，另一方面这里是高点嘛，这里是 A， 那今天拉起来这个高点它并没有过高那它可不可以是 B？ 这里可不可以是 B？ 当然有可能嘛 ，A、B、C 嘛，因为早盘这里已经跌破这里，它不是收敛了它已经不是三角形了所以历史高点这一段下来，把它当做 A， 到了今天的高点，把它当做 B 那它是不是正在做 C 的回档？那这个 C 的回档要到哪里不知道嘛？它有可能缩脚型，它就不会来破这个低点嘛。如果是标准型，它就会破嘛，它就会破下去嘛。破下去才看它有没有勾起来嘛。如果没有勾起来，那你就不能买所以你要说第5浪开始了吗？目前从5分 K 来看，可以这样看因为这里有1、3、4、5了而且它拉回还没有跌破这里。你也可以说这个第5浪的第一小段已经开始了这个，但是你也可以说它不是因为这里你也可以把它当成第4浪还在整理中A、B 还差一个 C 因为从日 K 来看从日 K 来看它这个最高点在24412，昨天收黑，今天收红。昨天的收黑可不可以把它当做 A？ 今天收红弹起来把它当做 B 嘛？那它是不是还欠一个 C？ 还欠一个 C 收黑嘛？那会不会它做完这个礼拜1做完这个黑 K 以后，才再过去过高，才拉起来过高，有没有可能所以你今天有可能只是 B 了所以为什么我会回答说，这里有可能还在4的震荡里面
啊，也有可能5已经开始啊，因为这一段5分 K 有5波向上，哦，所以这里就是模棱两可了哦。如果这个1、2、3、4、5，它这一浪它有攻过去了哈，那这样我们还可以说这个它一拉起来，2拉回，然后有可能还会3、4、5嘛，哦，偏偏它这一段它就没有过高啊，所以有没有可能它这里只是第4浪里面的 A、B、C 啊，C 走5浪 A、B、C 嘛，C， 因为我们说过嘛 ，C 是允许走5波的嘛，所以它 A、B、C 刚好做完，然后再做这个 C 啊，其实它这里是这整个过程它都是 B 啊，撇开这根长黑不看，这里都在做 B 的反弹啊，B 之 A、B 之 B、B 之 C 啊。那现在还欠一个真正的 C 嘛，哦，所以你说是不是第5浪开始了？有可能啊，我只能回答你有可能啊。如果它还在 C 里面，那它这个还在第4浪里面，它这个 C 就会拉回深一点嘛，拉回深一点，然后才会再起涨啊。好，所以你如果从60分 K 来看，它有没有可能它这里这根下来是这根长黑是 A 嘛，然后它的 B 分3段嘛，到今天早盘的低点又拉起来，这是第4浪里面的 B 了那有没有可能它现在正在走，还欠一个 C 向下？还欠这个 C 波嘛？那这个 C 波会不会跌破 A 波？可以跌破，也可以不跌破嘛。因为 C 浪它也有可能缩脚嘛。如果标准型的，它就会跌破嘛。那跌破再勾起来收红的时候，那个时候就是买点嘛。但是我们就说了它这一段会不会五浪已经走完了？它要直接进入周 K 的休息1、2、3、4奔跑型，5已经在这里走完了，这一段5波已经走完了，它要直接进入周 K 的休息，所以这里打下来也许会打得很深，它不会再勾起来不会再勾起来重叠因为它要见到周 K 收黑以后，它才有可能再往上走所以这里呢可大可小目前没有办法预测除非你在这一段里面有看到3波重叠，那你才可以进来买否则你不要太早进来买因为这一段它是可长可短可长可短那最难搞的就是今天早上以及这里1、2、3、4、5已经过了这个高点，但是还没过这个历史高点结果又掉下来所以你也可以，我说它这里有2种可能这里还在4的震荡里面A、B、C 还欠一个 C， 那你也可以说A、B、C 已经在今天的早盘的低点做完了，那这里已经是5的开始了只要它这里跌下来不要跌破早盘的低点，再重新往上攻，那它就是5的开始了因为这一段从5分 K 看有1、2、3、4、5了所以你也不能排除它这个第5浪已经开始而且已经先走一段了那目前正在做第2段的拉回，还有3、4、5了也不排除这个可能所以这里如果要进来做多了那你要很小心很小心你最好有看到3波重叠才进来做那你要再去想一个
问题啊，就是说，那这里再上去有多少啊？没有多少了哈，我就一直强调，那这里没有多少点嘛哦，所以你不要太执着了哈，不要太执着，不要去用追的了。好，你看8:47买的啊，买在50点哦，24600的 call 了啊，然后9:06就出掉了，那个时候还没有翻黑啊，我就出掉了啊，因为那个 K 线就不太对啊。那9:20又买回来，哦，那个时候有一根5分 K 的长红拉起来嘛，又买回来，哦，走了5波没出掉，结果在尾盘最后一刻出掉，哦，13:44啊，它是剩最后几秒才收下影线啊，不然那根黑 K 是很长啊，哦，那当然要先出嘛，哦，不太对劲你就出嘛，没有赚也要出啊，这是纪律问题的哦，纪律问题啊，所以今天第一笔单是亏损了哦，那这样心情有没有好一点哦？因为我也亏损了，我也亏损了哈。好，来看这个了哈，这个选择权的波动率了哈。好，今天竟然低到不到20啊，一直掉一直掉啊，波动率掉到不到20啊，那这是一个相当低啊，相当低的这个波动率了啊，以近期来讲啊是相当低了啊。好，你来看哈，这里冲高是什么？就是崩盘嘛，哦，4月这个关税刚出来的时候，它这里哦拉的这个波动率拉的相当高嘛，哦，你看它最高到多少？这里47.5，哦，47.5，隔壁这根黑 K 还有最高点还有47.65，哦，拉到47啊，哦，这个波动率拉到47，那个时候我就有用这个波动率来跟各位来解释嘛，哦，平常啊，哦，平常4月崩盘以前的一个正常的波动，它如果它是一个区间嘛，哦，是一个区间，有高有低的啊，平常高的时候是多少？也大概25而已啊，哦，25，结果它拉到47，你一看就知道嘛，它平常是这样啊，就是在这个区间，哦，在4月崩盘以前啊，哦，它是一个正常的区间震荡啊，那因为崩盘嘛，因为崩盘大家恐慌嘛，哦，那恐慌那个 call 跟 put，应该说 put 了，那个 put 就会被拉的。那个时间价值被拉的被追买到这个波动率变得很高嘛，哦，所以那个时候4、5月的时候，有时候你要去买一个100点以内的选择权，你很可能要买到将近1000点外了，哦，要买到1000点或者800点这么远啊，这么远才买得到100点以内的履约价了。哦，因为它波动率高嘛，哦，所以它的价值都变得非常贵，哦 ，put 变得很贵，或者 call 变得很贵，哦，就是因为波动率的关系的哦。那今天的波动率掉到多少？掉到不到20啊，不到20哦，也就是说，它已经比这个崩盘前的这个平常的震荡区间呢还要低了嘛，哦，大概就是平常的这个震荡的区间的这个坡谷啊，坡谷啊，如果这个高点是坡峰的话，那底下就是坡谷嘛，哦，在这个波动率的坡谷的部分，大概也就是19、20啊，哦，那个时候也是差不多19、20啊，哦，好，那你看现在把这个 K 线移到今天来看，好，它这个波动率一直掉了啊，一直掉。哦，都是一直在萎缩了啊，选择权的价值一直在萎缩了啊，已经萎缩到一个极致了哦。现在你要买100点以内的，100点以内的
call 跟 put， 不用很远呢、你查一下就知道了嘛。100点以内，今天收盘是243嘛，243，这个100点以内大概200点外就有100点以内的 put 了200点以外的履约价就有100点以内了那 call 也一样嘛，24350到24450，这里只有100点，对 call 而言更是萎缩了你只要100点以外的距离，100点以外的距离，你就买得到100点以内的这个选择权了所以 call 是不是相对便宜？那便宜不是就是好了它的价值一直萎缩，一直萎缩，然后变成没有什么价值了你看我买246了那离今天的这个收盘，离今天的收盘也才200多点呢，也才200多点，200多点外的履约价竟然只剩下30几点可以说它的价值一直被压缩嘛一直压缩，由于波动率的关系一直压缩我刚刚讲的4月、5月那个时候波动率高的时候，你要买100点以内的选择权，你可能要找到将近1000点的以外的履约价你才找得到100点以内那么远差别就差别在这里了所以你会发现这个有时候了这个盘期货在涨但是这个 call 跟 put 不太涨有时候你会发现它在拉的时候，那个 call 也不太，当然了，它这里也没多少点你看这里嘛，188到385，你不可能买在最低点嘛那所以就算你看，以我今天我在这里买进，到今天的高点也才100多点，到这里我的 call 34点买也才拉到52到54点也才这样而已因为它这段距离也不是很远这里也才100多点所以那个 call 的价值一直在萎缩了就是波动率它一直在下降波动率一直在下降选择权的 call 跟 put 一直在萎缩了那这个如果说对结算它是要拉高的话，那当然就比较有利嘛有可能会有倍数利润那万一没有拉高结算没有拉过前高了那它这个价值一直在萎缩，那其实是有利这个卖方嘛有利卖方嘛因为你看它这个指数在往上拉的时候那个选择权呢它不太冲的话，那做卖方的人他就有恃无恐他就觉得call 也不太涨所以他 say call 的人他就不想跑他就不急着跑嘛他觉得你的 call 反正你的 call 也不太涨，那我卖出的这个点位呢还没来所以我就放着我不急着补，所以对于卖方而言，他就老神在在嘛他就没有要强补的意思嘛所以那这种情形下，你做买方相对的你做买方你就吃亏嘛你嘎不到卖方的单就对了，嘎不到卖方的单了所以这样你做买方要从买方里面去赚钱那就相对就比较困难了
好，所以今天的这个五波向上，你可以把它解读为这里这一浪已经第五浪了，日 K 的第五浪已经开始了，那现在拉回做5/2，你可以这样解读了但万一这个低点跌破就不是了嘛那就回到我刚刚讲的，其实它这里都还在第4浪的震荡里面。那今天的高点其实是 V 波的高点那正在走一个 C 浪回档所以你要在这里做多，那你这个点不能跌破嘛，对不对？因为你把这里看成1/5已经开始了嘛，那这里回档就不能破这个低点嘛而且你最好是这里这个5分 K 它有拉起来重叠这里的时候再来买进而且那你还要再想一个问题，这里你在这个地方做多，那后面还有多少那我要提醒你没有多少了没有多少，所以你也不要，就算有做对了，它有攻出去，也不要太贪了它这个空间没有多少了它就要进入整理了所以剩下假设有了假设有这一段了那你应该放轻松了低档有买到你就等着它突破新高嘛，没有买到你千万不要去追了因为你开高或者它急拉的时候你去追，那它就算它真的创高，它也不会跑到哪里去了简单讲就是这样所以你不要期望太大这里没有很大的空间了再来它有没有可能它这里其实已经走完了所以它其实它就要进入周 K 的休息了，这个24412其实就是一个高点了它要进入周 K 的休息了它不会再创高了那你也要相对的也要有这个风险意识因为这里有可能是奔跑型的43在这里奔跑型的4，然后这个5已经到这里完了所以你要往上往下你都要想好了这个利润有多少，风险有多少，你要先评估好就算你有做到多单，它创新高，你也是要卖嘛，你不可能在这里说我要放到它走完5波60分 K 的5波是很就已经是极限了如果你因为今天这里有拉起来60分 K 是红的嘛，那尾盘杀下来是黑的，就算给它60分 K 走5波，大概也就是极限了已经是极限了，它就要休息了所以你不要这里不用期待太高了没有做到，万一被突然来的利多开高的话，你可千万不要追不要追好，以上就今天的看法，我们下星期一再持续观察。